Hello， 大家好。那今天呢，这支视频比较特别，今天是我第100支的视频啊。我已经做视频超过一年半了，那不知不觉呢，视频就已经做到第100期了。其实当初在开始做视频的时候，也没有想过会坚持到100期这么久啊。这个都和你们大家的关注还有一直以来的这个支持都分不开，所以说我想跟你们说谢谢，非常非常感谢大家，所有看过我视频的，或者是说一直以来长期关注着我的这个视频也好，或者微博也好，或者其他的什么公众平台还有 social media 也好，都非常非常的感谢，是你们给了我很大的这个动力啊，然后呢不断的去做一个这个彩妆方面的分享。那我们在之后的这个视频里面，我还会不间断的继续的把这个视频频道做下去，我们还是一样每周一去持续的更新。那大家如果还有喜欢的想要听的，或者想要听到我这个分享还有教学的一些主题，都可以留言给我，或者是说给我多提一些建议啊。然后我们也是在不断的这个改善当中，因为视频它确实还是有很多的不足的地方。那今天的这个视频呢，我们就不多讲废话了啊。今天我们这个视频为了感谢所有的粉丝还有网友们，那我们要做一次抽奖。我们在上一期就99期视频的时候，刚刚做过一个这个关于开架式的，很多人在问的开架式的这个视频，然后介绍了一些我觉得好用的产品，然后也做了一个妆容的示范。那所以说在今天的这个视频当中呢，我现在手边有很多我自己亲自去挑选回来的，去买回来的这些开架式的很好用的一些彩妆，还有一些是我之前在这个墨尔本的这个时装周上面厂商所提供的一些产品，但都是全新的。然后呢，我自己也真的是用不了这么多，所以说我想把它送给一直支持着我的这个粉丝们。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奖品，我给大家先看一下啊，比较多。那一个是这个New by Nature 它的这个矿物粉底的系列，有刷具啦，然后呢有这个矿物粉，我们上一个视频讲过的，然后还有一个这个修容的产品，然后还有这个Touch in Seoul， 就是一个韩国的开架式的品牌，他们的一些这个底妆，还有这个粉底 L'Oreal 的粉底，我们在上次也介绍过。然后这个还是 New by Nature 的产品，因为太多了我就不一个一个讲了，肯定是会有漏掉的。美宝莲的这个眼影膏非常好用，然后定妆粉，还有粉底膏，然后还有一些这个是睫毛膏，突然想不起来叫什么，睫毛膏，然后还有这个染眉毛的这个染眉膏，然后还有这些是这个 pencil 类的，然后有什么眼线笔啦，然后有唇线笔啦，然后眼线液啊都有，然后这些是唇膏类的，还有些七七八八的，我就不一个一个拿给你们看了。好，那这些奖品呢，我会这个把它分成三份，所以说我们会抽三个网友出来，然后呢把这个小礼物寄去给你。那无论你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都可以来参与啊，不管你在哪里啊都可以来参与，都欢迎你来参与。好，那下面我讲一下这个参与的方法。那这一次我们来做这个粉丝福利和抽奖的方式有一点点不一样，以往我们是在微博做，那这次呢我们会换到这个我的微信公众平台去做。所以说接下来我讲的这个参加的方式一定要听好了啊。第一件事情，你得有微信，这个我相信应该每个人都有了啊，全球的华人都在用微信。好，然后呢你需要去微信搜索好友，然后你要 search 我的这个公众微信号，这个是叫做 Regina Makeup， 我也会把它打在下面 Regina Makeup， 然后呢去先去订阅我的公众号，然后呢这篇视频呢我们也会发在最新的一篇的这个文章里面，就是在公众平台，所以你直接去看这个最新的更新，找到这一支的这个视频就好了，然后在下面留言。那么留言的内容也要注意听好啊，留言的内容你要先留说抽奖两个字，然后再留你的微信号，这个很重要，因为这个是我们是需要让工作人员去找到你的，联系到你的抽奖，然后你的微信号，千万不要打错了啊。然后呢接下来呢希望你用一两句话来讲一下，就是你喜欢我的视频的理由，或者说你如果说有比较多的话想跟我讲，我也很愿意看啊，也都欢迎留言给我。所以说记得就留下这几个信息就好了。那我们参与抽奖的时间呢，我会留24个小时，因为这个公众平台他们这个留言过了一天，过了两天好像就没有办法再去回复了，所以说24小时之内
好，希望大家抓紧时间在下面留言和参与，然后我们会找出三个幸运的小朋友，然后我们的这个工作人员会跟直接去加你的微信，跟你去联系，然后呢再去问你的一些这个邮寄啊、地址啊、个人信息之类的，就可以把奖品发送给你了。好，那参与方式就是这样子。那我们这个视频呢就简短一点点了，我就不多讲了，主要是很开心，然后跟你们分享这份喜悦，然后再次的感谢大家这么喜欢我的视频，这么支持我。好，那以后呢我们会继续的去做分享，我做分享的初衷还是不变的，无论像8、9年前去写这个博客，还有从1年半之前开始做视频，然后做微博也好，做公众平台也好，我会持续的去做分享这件事情，因为这个能带给我非常非常多的幸福感还有满足感。然后呢关于我的这个职业的部分，还有说我们平常这个化妆也好，生活的一些琐事也好，我都会继续的分享给大家好的内容和你们觉得比较有用的能学到东西的内容。好，那再次谢谢你们，我们就下周一再见，拜拜。